这是我们的6D 接发片，打开工具，推动拨块，打开导入机构，放入6D 接发枪内，就可以取出扣排了。但是这里有注意事项，就是首先导入机构比较锋利，大家要注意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的 C 型扣呢，要放在2个缝隙之间，看到了吗？这一段是我们的 C 型扣，要放入我们这个2个缝隙的之间，然后打开导入机构，这里会有一个圆弧 ，C 型扣就要对准这个圆弧，看到吗？打开，对准圆弧，然后6D 接发片要与工具要平行，好，放入，看到了吗？这个有一个缝隙，这里有一个缝隙 ，C 型扣要放在2个缝隙之间的，不要超过上面的缝隙和下面的缝隙。好，放进去，然后有这个针排与工具也有一个缝隙，这个很大的一个缝隙，看到了吗？镂空的，然后用手指左端挤压一下，右端挤压一下就可以了，不要硬抽，一定要用挤压的一个手法，用这个挤压的一个手法把它挤出来。然后针排安装在下压板上，什么一个动作呢？先捏住，然后从这个缝隙里面过去，然后先放入一端，然后另一端压紧，一定要2端要服帖，上端呢也要服帖。检查一下我们的针尖是否可以对准 C 型扣的圆心 ，OK， 可以了，接发钳准备完成。分一个发片，模特的头发很均匀。